老花一每日一答，回答一下出门的养花问题啊。这会儿你换地方了，在咱们的新地方啊，以后再给大家说，这个不着急。说这个茉莉跟金桔叶子咋回事啊？这个茉莉啊是有点缺肥，这个尤其是在这个金桔上尤其体现到了。你看这个金桔呢，你看盆边很多碱性的东西，这就碱性高。再一个呢，你看金桔包括茉莉也是现在开花，开花结果起了大量的消耗养分啊，臭宝，所以说你这个时候要施肥。还有一个碱性高，你单纯的施肥也不管用，用什么矾肥水施肥啊，包括这个条酸一体化了，好吧。下一个臭宝说，这几盆文竹咋的了？这个用的这了那了的，文竹这个东西怎么养？稍微干养，稍微干养，它不要强光的暴晒，还有一个就是闲的没事别往上面喷水。这种针状的叶子，针状的叶子呢，不建议大家老是去浇水，它都很耐旱。你以松柏为例啊，懂得点哦。我怀疑是水大缺光通风差，它不需要很强的光照，但是有一些光照会长得更好。你像如果说你能完全室外的话，它只要能适应过来的话，它也会长得很棒。不过我没有看到那种完全全日照大暴晒长得特别棒的，有很少，极少数，就是说半阳的日照，像现在这种光照是最好最喜欢，好吧。水大缺光通风差。下个肉宝说，杜鹃花的叶子什么原因？赶紧打药。这个我那个在网上买了个杜鹃，也是到手没几天也出现了这种霉斑病。打药打药，小黄二号就可以了啊，杀菌的，叶子正反面都喷一喷，很不错，可以找我们家客服去要。下次我说不好好长咋回事？这兰花吧，这兰花我怀疑你这水大，你天天浇水啥的。还有这个植料尽量的透气一点，兰花叫肉质气生根，就是它能在空气里面长根。你要离近了看，你看我这球兰这些个，它枝条上面都长了很多的气根，而兰花就是尤其的就叫肉质气生根，它喜欢透气性要很良好，它喜欢微微潮，不喜湿。你这个就水浇的多啊，臭宝，你看慢慢的就开始黑叶子烂叶子啥的，这就是由于水大导致的啊，你一定要 get 这个点。下臭宝说，小雏菊叶片都焦了，一直这个样了。小雏菊太热了，菊花都怕热，它喜欢凉。你看这个梅兰竹菊，为什么说这个菊花能排到花中四君子啊？你看梅花排第一，它极度耐寒，这个菊花呢也很耐寒，它是在深秋的时候，冷的时候基本上花都不开了不长了，它开始长，然后呢到了它开完就是梅花开，它没有梅花那么耐寒，但是怕热啊，你记住，基本上我能知道的菊花基本都怕热。或者说非洲菊也怕热，你知道潮湿闷热通风差，嘎可快了，嘎的可快了，懂这个事啊。下周我说这杜鹃啥毛病，你把表面的土稍微挖出来一部分啊，别弄那么多草，适当的来点矾肥水，有条件的话喷点杀菌药就会好很多， OK 吧，就有点闷根，别的没啥，不爱长就碱性高，所以说让你用矾肥水。好了，今天养问题就到这了，就不错，就点赞啊，其他养问题呢可以视频留言，我是老花一，养花最专一，白了臭宝，嗨嘿嘿嘿嘿。